啊，不哭不哭了，来来来，这样，大姑父先交给你一个艰巨的任务，哎哎，你在这看着点儿，好不好？别让人动这些被子啊！你看那边啊，还有那么几辆车，大姑父给他铺上去啊！妥妥必须，你就放心吧。好，走吧。好，大姑父，哎，一路走好。不是你这孩子不会说话，不用说一路走好，弄得我跟要回不来了似的。啊，对不起啊，一路好走。这孩子。我要是他爹，我也不愿意回来。看车，好好看车。我去，我去。高兴不？啊，马上下冰雹了，高兴不？听说今天的冰雹个儿大呢。哎，你说有没有像我这么大个冰雹呢？对，像你这么大个的，砸你。砸我干什么玩意儿？得砸车。谁干的？谁这么缺德啊？啊，谁净干这损人不利己的事儿？你把被蒙上了，冰雹来怎么砸坑？带，撒开，给我撒开，过来，过来，你还有没有点良心啊？啥钱都挣啊？你不能把快乐建立在别人痛苦之上，你知道不？你咋想的啊？这活是你介绍的呀？不是你跟我说的吗？你有个同学开修配厂，然后砸完了以后提成600，我200，你400。那是过去的我了，现在我变成一个好孩子了，我都能改，你为什么不能改呢？大琴子，不是我说你啊，你在我心里边是一个善良的孩子，懂事的孩子，是一个有道德的孩子。你跟谁俩孩子孩子呢？我比你大10来岁。马灿，你说的是不？这事不干了是吧？不干了，钱不挣了呗？不挣了。行，没关系，我大不了我损失200，你是400呀。倩儿啊，不是钱不钱的问题啊，你想一想，小敏儿是不是过两天就过生日了？如果没有这个钱，你拿什么给她过生日？如果没有这个钱，你拿什么给你心爱的女人让她高兴呢？呆！你要这么说的话，周贝，周，你周，你周，你这里找你去。我，你拿400不中，你拿你挣200的周，啊对对对，我周。万事俱备，就等可爱的冰雹来了，来吧。来吧，来吧，宝贝。